flag. Why are you touching her? Stop touching her! Don't touch her! Please, do not touch her! Please! 哇，太好听了。政治竞选的舞台像是演唱会现场吗？有歌星，然后有前面铺垫的，还有把残疾人推上去煽情的，是不是？我们大陆原来有这种节目啊，就叫艺术人生嘛，还有那春晚嘛，都说泪点要来的时候，音乐一起，然后那个残疾人说：“这个要支持民进党。抢救王一川，是吧？”哇，太好听了！看得出来他是有意无意的在影射我，可是我会觉得，那模仿的又不像。第一个我手又不能动，然后第二个颜值上我也比较帅太多了。大家好，我是韭菜。这几天吵得沸沸扬扬的，就是中国大外宣间谍狗大战英国钢琴师，还有王菊花在台湾综艺节目上调戏、调侃、嘲讽残障人士陈俊汉的事件。这两件事情啊，看起来好像完全是两件事情，其实他们的本质都是一样的。他们的本质是什么呢？就是中共余毒思维遍地开花，结果就像当初武汉病毒一样传播至全世界。那么我们先看看伦敦机场那几头粉区战狼狗。想必这件事情这两天只要翻墙的或者是关心点时事的都能够了解这件事情，所以我不想把这件事情再从头说一遍了。不清楚这件事情来龙去脉的朋友可以直接在油管上搜索钢琴家啊大战粉区这一类的视频都有啊。那么我在这边只是想表达一下自己的观点。我韭菜认为呢，像伦敦机场那几头粉区战狼，为什么就人家钢琴家拍个视频而已会如此的激动，如此的亢奋啊，感觉那头高喊 stop touching her 的小狼狗啊差不多扑上去咬人了啊，这是为什么呢？他们说口口声声说自己拍的东西是保密的，一会儿又说你侵犯了我的肖像权。那如果是保密的，你可以不要在这边拍啊，你们几个人蒙在家里也能拍，对不对？肖像权，全中国到处都是摄像头，到处都是人脸识别，怎么没有一个人喊侵犯肖像权的？你什么狗屁肖像权啊，什么狗屁保密，这都是你们的借口而已。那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做呢？他们这样做了，导致于他们的视频全部都让全世界人都知道了，对吧？这是因为啊，现在整个国家从上到下都是战狼风啊，我们这个民粹主义的电影也是盛行啊，什么流浪地球一二三啊，战狼一二三四啊，这些就恰恰包括这些外交部的这些战狼狗啊，赵立坚啊，王毅啊，杨洁篪啊，这些人啊，他们带领的整个风向就是民粹主义战狼外交。那导致于这些人呢、啊、这些网红啊或者是这些为党国服务的人奴才，他们也必须展现出这种战狼的风格。那正好不是钢琴家拍他们，他们这个机会来，他们就要在这个镜头面前表现一下。你包括之前那个油头六四分啊，在日本大闹人家西太后餐厅的这货，不也是这种套路吗？撒泼打滚，煽动民族主义，就是这帮混蛋。但是在伦敦机场，这些人啊，没想到他们遇上的是个硬茬啊，钢琴家是个硬茬。钢琴家非但没有被这些战狼狗大声的呵斥所镇住，而且呢，他不但不删视频，而且把这个视频让全世界传播了一遍，让全世界都看到了。这帮人呢、啊，这帮畜生啊，真是
一粒老鼠屎坏了一锅粥。从好的方面说，他们让西方人更能够看清中共这些嘴脸。但是从坏的方面说呢，那老外外国人他又分不清你是中共人还是你是中国人还是亚洲人，他们看到这个黑眼睛黄皮肤一律都认为你是中共人。那对于我们这些在国外的华人来说也是挺麻烦的一件事情啊。好，那么这个事情放一放，我们再来说一说这个王菊花啊。就这个坏逼和之前几个战狼狗来比，这坏逼更有一定的迷惑性。其实王菊花他也是大完选，虽然王菊花啊，他自称他是被他自己先搞一个人设，他说他是被中共迫害的，他是一个调查记者，因为调查真相被中共国迫害，他先给自己搞一个人设，然后呢做节目啊，多次啊小批评啊，批评批评中共啊，骂一骂习主席啊，对吧？感觉他好像是有民主思想，但是你们做个有心人啊，去翻翻这个逼之前所有的言论，包括他所有的每期节目，你们注意到没有，每到一个社会热点事件的时候啊，他总是可以顺着中共的思路去带一波风向啊。比如说胡鑫宇跳楼事件，还有徐州八孩，福岛海鲜啊，包括抨击法轮功团体啊。你们仔细看看这个王菊花，每次在这些关键事情上啊，他都是可以顺着中共的意思去帮他说话的，对吧？都是，你不要看他说什么，你看他的结果是不是都在支持这个，就是中共想看到的，对吧？包括这次他骂这个民进党，那么在微博上那些大 V 啊，那些爱国主播，他们都在挺那个王菊花。由此看出啊，这王菊花他到底是屁股坐歪，还是他是不是故意的？你们自己判断就是了。反正我韭菜，我不是树倒猢狲散。我在之前胡鑫宇那件事情上，你们不信可以看我的之前视频，我就说过这个王菊花就是感觉怪怪的，他感觉好像在骂中共，其实他不是，他在搅浑水，他在把所有海外这帮一心一意想要抨击中共的这些人啊，他一个一个打压，然后搅浑水搅浑水搅浑水，好吧。这就是我韭菜的一点观点，那么大家自己去判断吧。你们就偷着乐吧。战争的开战，美国真的会帮助吗？会帮助多长？会像乌尔战争打很久吗？台湾会投中共会留岛不留人吗？哦，这么多问题啊。美国肯定会，首先会帮助的，帮助就是看分为什么层次了。比如说道义上的帮助肯定会有，喊口号嘛，台湾加油啊，台湾挺住啊，这肯定会有的。我相信不仅美国、日本啊、欧洲啊这些国家，在口号层面上会给足台湾足够的支持。但是你要说派军队来支持台湾跟中共打一仗，我觉得不可能。我自己的判断没这种可能。我觉得台湾的这个选民可能也要认清这一点，就是不太可能指望别的国家来保护自己这个国家。这个，这个，因为毕竟中美都是这个世界上两个核大国，自从1945年二战结束之后，就没有发生过两个核大国之间的直接战争，包括当年韩战期间都是代理人之间的战争，会因为台湾打一场两个核大国之间的这种战争吗？我认为不会，不可能。有一些间接上的帮助有可能，比如说给点武器啊，给情报啊，是吧？这个除此之外，我觉得不用抱太大的希望吧。至于打起来之后台湾会不会投降，我认为台湾大概率会投降，而且不会时间太长，几天之内。这个投降到时候可能都不一定是台湾政府组织的，可能台湾的有一些爱国人士自己就组织一个社会团体，主动的跟中国政府谈判了，说我们投降了，这个没必要打了，大家都是中国人，是不是？我前几天在
采访的时候遇到了一个民进党的支持者，就是出租司机，他在路上跟我们聊天的时候讲了相同的观点。我们这两天正准备把它剪成一个片子给大家放。嗯，他的观点就是一打过来大家一定会投降的，不会像乌克兰的。我觉得他可能讲的是台湾社会真实的现实吧，因为毕竟吧，两岸同文同种嘛，没有那种像俄罗斯和乌克兰之间的那种血海深仇，所以我也不相信台湾人会用打巷战的方式去战至最后一兵一卒，然后大陆这边什么什么铁血屠城，我觉得你们就偷着乐吧。